唱大的，小的不拉。哎呀，哦哟哟，啊，不拉的，一大山有美女啊！有呀，当地有没有单身美女啊？有啊。能不能介绍一下牵红线？昨晚上在这里睡觉还是可以的，就是一直没有等到那条过来，这个草木丛生的。但是夜里这个树林子里面好像有脚步声，刚好出来看，又没电筒，又下雨，也没看到啥。哎，也不知道这个树林子这个附近周围咋回事。哎，收拾东西，准备出发了。哇，这个水看到很清啊，但是还是比较混啊。对呀，这个味道不行啊。哇，太爽了！水太大了，不要偷看哦。哇，帅呆了！今天又是一路上坡，这里一个山洞，凉水，好冰啊！先喝上一口，这个水还可以啊。这路边上丢的生姜，不是3七吧？我看就是生姜呢，这个给它弄一点啊，看一下外面的景色。风吹草动，有风有景，风景。这边全是种的生姜、玉米，这就是山字的特性。全程上坡，拍视频啊。你从哪里来？从湖北来。哦，那么远啊，大姐，这都是你们自家种的？啊？对啊。这是什么辣椒？小米辣。小米辣，朝天上长的。是。怎么卖呀？卖6块多1公斤啊。那就是3块1市斤咯。对啊。这个可以尝一下吗？辣不辣呀？你尝啊，你尝啊。啊，你尝呀，尝一个。很辣是吧？嗯。尝一个是吧？你不很辣。这打药水了吗？嗯，没打。没打呀？大的尝小的，对不对？尝小的，尝个中等半叶的就行了。没打药水是吧？没有的。纯天然的。嗯。啊，那尝了不买怎么办呢？不买不买的不骂你。不买就不让走了。嗯。你们是哪个村的？我们是小公墓村的。啊，那就尝这个吧。嗯。尝啊。尝大的。啊。尝大的。嗯，这个小的就可以了。我就这样尝好了。尝大的，小的不拉。哎呀。哦哟哟。啊，不辣的。一股青菜味儿。你尝这个。一点都不辣。尝这个。这么大一个。你尝。尝一个看辣不辣是吧？嗯。如果不辣的话怎么嘞？送我1公斤啊？送你1公斤啊。好，那大姐看着啊。尝一下。没打药水啊？没打。啊。看一下啊，开始了啊。好。嗯。走了，6块钱。也就这样嘛。不辣。不辣。你们云南最辣的辣椒是什么？就是这个。这个辣，一点都不辣。一点都不辣。那你吃的辣椒不行，你吃的辣椒太厉害了。关键是你这个摘出来不辣，这个。不辣，这个不辣。你们是前面那个村的是吧？啊。前面那个村的是吧？就是那阿烈士学校。啊，是什么民族啊？汉族。汉族啊？
哦，这个辣椒还行，但是不是很辣，就是有一点辣味儿。喝点山水，啊，舒服啊。还行，就是不是很辣吧。你们当地这里风景很好玩啊，山山水水，是吧？风景不好嘛？这是什么山呀？这么好看的山？这是大山啊。大山，大山有美女啊？有啊。当地有没有单身美女啊？有啊。能不能介绍一下牵红线？你去看看。啊？你去看看，有没有美女啊？就是村子里面是吧？要过自己亲自去看是吧？自己亲自看。哎呦，你不熟人嘛，帮介绍一下嘛。你单身啊？单身，这也被你猜中了，大姐。你别开玩笑。这个不能开玩笑的，真单身。有没有牵红线的呀？有啊，什么都有啊。牵一下红线要多少费用呀？大姐，什么？牵一下红线要多少费用呀？什么费啊？这个辣椒还行，费用？什么费用？介绍费？介绍费不用，不用啊。我们这地方不需要介绍费。哦，介绍不成就不要。诚意不要。到底有没有啊？有啊。有啊。都去外面打工了哦，是吧？哦，行，你们慢慢忙，我走了。谢谢你们辣椒啊。不用谢。这个辣椒还行，就是不是很辣。这么多，这里还摘了这么多。全程上坡，终于到摘辣椒大姐的这个小格木村了。今天出发的晚，2点多钟才出发，现在已经6点钟了。哎，好像那个对面在说卖豆花。这边的风景真的是蓝色的天，白色的云，太明显了。从那个下面上来的，这个上面今天露营了，怎么卖呀？小格木村豆花怎么卖呀？声音太吵了。豆花怎么卖呀？6块钱一碗，6块一碗。啊，这3块，饭菜6块。这个3块是吧？啊，这个是3块，那个是3。那个是什么呀？包谷饭。哦，米饭呀。米饭不要。没吃的。太吵了。你那个喇叭太吵了。来一碗吧。来一碗。嗯。是3块的。啊，对。我带走。啊，你让你休息啊，好，谢谢。哦，下面就是小格木啊，山挡住了。我说跑上来拍一下整个村儿，没想到上面还有这么大一个村儿，它叫大格木。这个算是真的是山顶上了，好凉快。灞角仁和，今天到仁和全程都是上坡，咋回事？不愧是云南大山呐！对面就是坡脚，下面一个洼地。这个坡脚不是浪得虚名的，最高山顶上的坡的脚上，拉大一点。哇！到仁和镇还有上坡，前面就是仁和镇了。路上当地人说仁和镇是海拔最高的一个镇，怪不得一路上坡到山顶上来了。我就不走了，在这个郊区一点找个露营地，明天早上街上买菜。
熟了。中午的那个剩油，生姜，它这个生姜丢在地上太可惜了。我感觉这个生姜有点老了，有点坏了，嫩了，不知道是嫩了还是坏了。这样，小木格村买的豆腐。豆腐花还配的这个酸菜配料，倒进去。这边人就是喜欢吃豆腐花配点米饭，我看他们卖就是那样卖的。品尝美食时间到了，这个当地的豆腐脑，他说的豆腐花。先尝尝它这个料怎么样啊？给掉了啊！其实我没有放任何东西进去，就放了点油，还有那个麻辣粉。它这个料配的是有股茴香味儿，还有鱼腥草的味儿。还有点花椒味儿，就是很多味道那种，但是我把它吃出来了啊。今天就简单的吃一下啊，美食啊。豆腐脑、豆腐花啊，舒服啊。这个柴火今天也不怎么肯燃了，感觉就不来一杯在手了啊，一锅在手。吃喝不愁，这还是煮的那个猪油饭啊，掉了一坨，太可惜了。到位啊。这个技术是越来越好了啊！它这个生姜啊，它为什么要把它丢在那个？可能是不是有点问题还是啥的？太可惜了。感觉不是生姜，可能有点苦啊。其实我在下午到镇上去逛了一圈，还吃了一份土豆条。本来他那个大姐卖5块的，他说：“哎呀，最后一点尾子就给你3块吧。”太好了！今天露营在这个水库这里，然后我上面顶上拿的这个薄膜，现在有点看不到了啊。这边是水库，但是这个水看起来有点黑。继续啊！哎呀，今天这个上坡路爬的真的是，听说明天往河口方向就是下坡了，没什么上坡啊。这个山顶上真的凉快，太凉快了。在这里吃着美食，一觉到天亮，享受10000个享受。